麻省理工学院的机械工程专业获得2018年 US News 的第1名。Hello， 大家好，我是哈博士留学 DIY 的雪莉。今天的主题是 Massachusetts Institute of Technology 麻省理工学院 MIT Mechanical Engineering 机械工程硕士 M1 6大重点介绍。位于康桥的 MIT 在波士顿的对岸 ，MIT 紧邻着哈佛，两校学生交流密切，并且共享资源。在申请时 ，MIT 重视的是在校成绩以及本科专题研究。在自传的方面，重点不是你过去的背景，而是要表达出你未来的愿景。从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 ，MIT 的机械工程总共提供以下9种学位。本单元要介绍的是机械工程理学硕士、海洋工程理学硕士以及机械工程师这3种学位。现在我们就用6大重点带你来了解此课程与申请。重点1：截止日期，该计划只提供秋季班，申请截止日为前一年的12月15日。重点2：硬件以及注意事项。接下来我们即将放上硬件及相关分数，来不及看完的同学可以先按暂停。我们从这张图可以看到必须提交的硬件。接下来是英文能力的最低门槛。要注意的是 ，GRE 不需要科目考试，英文能力部分学校接受托福及雅思，但是雅思是首选。重点3：申请限制，大多数录取的学生拥有机械工程以及海洋工程的本科背景，但具有工程相关以及科学的本科背景也可以申请。该计划有先修课程的要求，内容如下：固体力学、动力学、流体力学、热力学、热传递、材料、控制、设计、制造，并熟悉基本电路和电磁场。另外，国际学生入学后必须每个学期参加 EET 英语能力测试，并且不得豁免。重点4：研究领域。该计划研究领域如下：机械学、设计与制造、控制仪器和机器人、能源科学与工程、海洋科学与工程、生物工程、微奈米技术。重点5：课程内容。所有的硕士学位都是为期1年半的课程，其中机械工程理学硕士及海洋工程理学硕士必须通过校方写作能力测验，并且在校 GPA 必须维持在3.5以上才能毕业。而机械工程师是为了就业做准备，除了必须通过写作能力测验之外，还必须完成口头报告。以上所介绍的学位皆要撰写论文。重点6：经济支持。该计划为研究生提供了教学助理、研究助理以及奖学金等经济支持。学生大部分都是得到研究助理的全奖，而教学助理则是名额有限。至于奖学金，都是给优秀的博士生。以上6大重点完毕，希望这6个重点能让你对于 MIT 的 M1 有更进一步的了解。近期 MIT 的材料工程进行了很多有趣的创新研究，例如 3D 打印胶体晶体，用 3D 打印一个操纵光子而不是电子的电路，这可以在未来光学计算中应用在铺平道路，转而操纵光而不是电，这样设备可以更快更节能。发明未来布料，一件 T 恤可以配合你的心情来改变颜色，实际使用最新的活药纺织技术，它们转校中空纤维，可以填充墨水，当电流通过它时，墨水就会改变颜色。
我们也陆续整理出其他知名院校机械工程硕士介绍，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哦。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